4月14日，除了俄罗斯海军黑海舰队的旗舰莫斯科号巡洋舰折戟黑海，以色列也传来了新消息，铁树激光武器系统在测试中成功拦截了迫击炮、火箭弹和反坦克导弹，单发成本$3.5。铁树激光武器系统主要是用来防空，用来弥补铁穹系统成本太高的缺点。以色列的防空系统铁穹系统主要分为三大部分，包括负责侦测与追踪雷达、负责协调的控制系统，以及负责击落火箭炮的发射导弹装置。目前铁穹系统有10个炮台，每个都附有雷达与追踪系统，可以实时判断飞向以色列的飞行物是否有威胁，并追踪其飞行路线。一旦发现飞行物可能威胁人口稠密地区或重要设施，便会发射导弹拦截飞行物。具体来讲，铁穹系统就是拦截射程在70公里左右的火箭弹和榴弹炮弹等近程来袭弹药，以及拦截无人机和弹道导弹等，其性能极为优异。按照以色列的说法，哈马斯对以色列发射的火箭弹大约有90%都被铁穹系统拦截，看起来很棒，但实际上血亏，基本上就是在烧钱。铁穹系统每个炮台的成本超过$5000万，而铁穹拦截导弹的成本大约为4万到5万美元之间。相比之下，哈马斯发射的火箭弹成本极低，低于$1000。箭身据称由水管或者天然气管制作，部分火箭弹药和炸药来自军队自己投掷的哑弹。作战时基本上是分配2枚铁穹导弹去拦截1枚火箭弹，$10万击落一支成本不到$1000的火箭弹，对于以色列来说亏到了姥姥家。而且铁穹导弹的生产补给供应需要数月时间，长久以往以色列的军备根本无法弥补，而铁树激光防御系统就是为了弥补铁穹成本过高的缺点。铁树激光武器系统使用2个千瓦级的光纤激光器，分别安装在2个车辆上进行发射，然后在目标瞄准点上进行光束叠加，其最大有效作用距离为7公里，可以打击1.6公里距离的来袭导弹。在今年，以色列对铁树激光武器进行测试中，成功拦截了迫击炮、火箭弹和反坦克导弹，并且成本非常低，大约在$3.5左右，相比较动辄数万美元甚至数百万美元的导弹，完全可以说物美价廉。以色列这次测试的成功使激光武器距离实战更进一步。实际上，以色列一直致力于激光防空技术研究，最早可以追溯到1990年代和2000年代初期，开发战术高能激光系统，也就是鹦鹉螺，只是因体积大、化学燃料有毒、保障困难而被取消。2006年，以色列与美国诺斯罗普·格鲁曼公司合作开发了天空卫士阳点化学激光武器实验系统。2008年，以色列又研制出世界首型使用固体激光器的反炮兵弹药激光武器系统。但这些激光武器都存在着体积大、散热困难、保障难度大等问题，而缺乏实战能力。2009年，拉斐尔先进防务系统公司开始以柔性固体光纤激光技术为基础的反炮兵弹药系统的研发工作，并在2014年公布铁树高能激光武器样机。2020年1月，以色列国防部宣布高能激光武器项目又一关键技术取得突破，激光武器克服大气干扰，将激光束精确聚焦在远距离目标上。同时，国防研究与开发局与埃贝尔特系统公司和拉斐尔公司合作，启动了3个高能激光演示项目。第一个是基地集装箱式激光武器项目，将补充铁穹防御系统的拦截能力，构成以色列4层反导防空体系中最里层的防御系统，将能够拦截近距离发射的迫击炮弹和近程火箭弹。以色列如此不留余地地研发激光武器也不是没有原因。如果将激光的优点总结一下，那就是快、准、狠。激光武器与其他传统武器通过弹丸或利用爆炸冲击进行伤害不同，其主要是通过发射高能激光束对目标直接进行攻击的武器。而对于激光束而言，它可以每秒30万公里的速度射向目标，而一般的拦截导弹速度为10马赫，而激光的速度比它要快8万多倍。如果能量足够强大集中，发现即摧毁完全是现实。而光束的方向可以灵活调节，战术灵活性极强。同时，激光武器的发射装置不受后座影响，系统稳定，并且激光束沿着直线攻击目标，发射角比较小，几乎不受电磁干扰影响。如果条件完善，就可以做到指哪打哪。还有就是狠，激光束能量集中，如果聚焦在目标关键部位上，可以轻易烧穿导弹、飞机、卫星等设备的外壳，
进而引爆其内部燃料，从而达到摧毁的目的。最后就是效费比较高，与其他武器系统消耗导弹、炮弹不同，激光武器消耗的是电能，只要拥有足够的电能就可以持续作战，而这一点也是激光武器至今无法实战的最大问题。在实战中，激光武器的作战能力其实基本为零，一门激光炮所需要的电力供应非常大，在机动性上会受到很大限制。以色列所宣称每次发射成本仅 3.5 美元，就算成本全是电费，假设按照特斯拉的电池密度，依照 0.145 度电每公斤来算，一辆备有10吨电池的车辆仅够打36发。如果想要加大射击时间，就得增加电池容量，不说体积的问题，如何快速充能也成为一个难题。而且激光武器发射系统属于精密光学系统，受大气影响严重，比如雨、雪、雾、沙子等因素，无法全天候作战。机载激光武器系统更是对小型化、轻量化、散热能力及激光束控制系统提出了更高的要求。值得一提的是，在激光武器方面，美国也是很早就开始从事激光武器的研究，曾使用激光照射来致盲运行中的卫星，也曾用 NKC-135A 激光飞机击落过响尾蛇导弹。而且在4月14号，以色列宣布完成激光测试时，美国也完成了对新型激光武器系统的测试。美国海军使用激光武器击中飞行中的亚音速巡航导弹，这是美国首次使用全电动高能激光武器。这种激光武器被称为分层激光防御，由洛克希德马丁公司设计和制造，它可以使用高功率激光对抗无人机驾驶航空系统，例如导弹、无人机等，也可以快速攻击舰艇，还可以使用其高分辨率望远镜跟踪空中威胁，并对交战目标进行战斗损害评估。与以往的激光武器相比，分层激光防御武器的结构紧凑，功能强大，比以前测试的激光系统更加高效。它具有专门的光学系统来观测目标，并将激光束聚焦到最大效果，同时还结合了人工智能来改进跟踪和定位，浓缩成两个字，就是先进。总的来说，激光武器确实未来武器，但它仍存在许多技术瓶颈，现实使用中易被环境干扰。虽然单次发射价格便宜，但设备较为昂贵，储能电池较大，续航不足等问题都需要通过技术突破来解决。对此，各位是如何认为的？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评论，下期见。